是抓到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Skin Club 环节又来喽！今天是我们最期待的 Skin Club 环节。那 Skin Club 呢，它就是一个公平、公正，而且超好玩、超多玩法的一个开箱网站。它主要呢就是开箱我们这个 CS 的一些皮肤、一些枪的 skin、刀子、手套。那它是一个公平公正的，你可以在各大 CS 的比赛中都会看到它的身影。但它同时可能也是赞助商之一。它有许多的储值的方式，信用卡、年卡、PayPal， 或是甚至是加密货币、行动支付、Apple Pay、Google Pay 都可以作为它的储值方式。那最主要呢，你储值的时候呢，记得输入我的优惠码，那我的优惠码呢就可以得到更多的优惠哦。那优惠码就在我们资讯栏里面，大家记得储值的时候呢，也要使用我的优惠码，那就让自己的那个钱变得更多，变得更大。大家记得玩这个呢，就是好玩，别上头。如果有真的很想要的，就直接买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继续来开箱子。这个爪刀哎，七块是什么？七块可以拿到爪刀、塔龙刀，试试看。哦，超多塔龙刀，感觉消库存哎。哎、欸，过去。看爪刀呢？我再帮你们拆一个，我再帮你拆一个，看是不是每次都是爪刀在旁边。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帮你们试试看啊、喔，怪怪的呢。哇！喂，好像是呢。哎呦，我36哎、欸。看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这箱子感觉有料哦、喔。会不会是抓到？啊！啊！喂。看他要停了吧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这箱子调的不错啊，给人家有一种很刺激的感觉。OK OK， 这次就没有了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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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什么 AK Blue， 看一下 AK Blue 蓝色的 AK， 呜、哦，全部都 AK 哎、欸，试试看两个。这个有太多箱子了，你们可以每个箱子。找一个你价钱 OK 的来玩玩看哦，那太多太多，你看这个还有 AK 箱。如果你是刚好没有 skin 的，然后想说你也不知道买什么，不如就在这里抽看看，对不对？反正你大不了抽到不想要的就卖掉。手套箱。喂，又来了，又是旁边。再次，怎么在旁边啦？骗我，想骗我一直点是不是？噔，好歹你个粉红色吧。特务 J， 大蟹追像一只蟹。我靠，这杜普勒的刀怎样？送免钱的是不是？这么多个，该不会被我抽到吧？抽不到就不要给我那么多个啊！妈嘞！哎、欸，这感觉抽得到呢，杜普勒。最后一个，怪怪的、欸。噔噔噔噔噔噔。骗人的吧？喂。两个，我只抽到中间这一个，太上头，他那个杜普勒一直在我旁边，我忍不住想一直抽，就很像你夹娃娃无限枪位一样，你就是一直夹，然后他就卡，亏在篮板上面，然后你又夹不出来，很上头，哦，不能，克制，一招决胜负，哈哈，谁会存输我？来，1v1v1，我看这24块，靠北有没有看到价钱？哦，今天可能玩不了那么多了，赶快
等下赶快去我们升级系统削一点回来。配回来，0.6天是什么？看我当最速的那一个哎、欸！赶紧来升级系统，找点乐趣。老样子哦，找用1.5倍找60%的、哦，直接过。停！哇！继续，再找60%的。注意啦，62%几率超高。对，这样就对，这样对，慢慢升。我们今天就是升到一个价码，我们就停。这个有点太少了一点点，这个可以是62。慢慢升。停。再来，62%，好啦，60%，黄色，过去，有人能阻止您吗？很抱歉，肯定没有。再找一个60。61%一定过的吧？哈哈！今天失去了，我全夺回来。感觉今天见好就收呢。我来看一下后面还有什么。手套哎！61%一定会过的吧？啊！今天怎么又把它输光了？啊！大家，我心好痛。大家记得，只要赢钱了就赶快跑，不要再贪心了，真的很亏的。那今天 Skin Club 也就到这里，大家记得在储值的时候记得用我的优惠码哦。那大家记得不要上头，赚到就赶快跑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啦。